这是我们加拿大简报团队为您搜集总结的权威信息。加拿大简报是什么困扰着美国最友好的邻国 ？BBC 美国总统拜登与加拿大总理贾斯汀·特鲁多 （Justin Trudeau） 讨论了一系列棘手的问题，包括解决边境移民问题的措施，以及对中国和俄罗斯对北极影响力的担忧。会谈包括讨论如何恢复海地的秩序。海地经济处于危机之中，帮派暴力和绑架事件急剧上升。特鲁多拒绝了美国领导人说明稳定局势的呼吁，称他仍然专注于与海地人合作。这次会议标志着拜登作为总统的首次面对面国际访问。两位领导人还讨论了电动汽车、清洁能源和贸易战。推动关键矿物也是一个话题，为了实现增长，电动汽车行业将不得不由关键矿物推动，加拿大已经被视为主要供应商。美国人将期待加拿大确认它能够以何种速度允许宝贵的资源，并在加快磋商进程方面取得进展。美国总统和第一夫人吉尔·拜登在会谈前参加了在加拿大国家战争纪念馆举行的传统仪仗队仪式，其中包括确认对安全第三国协定的修改。该协定自2004年以来一直存在，要求难民在他们到达的第一个安全国家寻求庇护。有一个漏洞，允许移民通过穿越美国加拿大边境的罗克瑟姆路等地申请庇护。美国和加拿大达成协定，在加拿大边境拒绝寻求庇护者。英国独立报美国和加拿大已经达成协定，据报道允许两国在共同边境拒绝寻求庇护者。越来越多的移民，主要来自中美洲，在北美寻求庇护。根据新协定，加拿大将被允许在非官方的罗克瑟姆路过境点拒绝移民，从而有助于减少美国南部与墨西哥边境的移民人数。反过来，加拿大将制定一项新方案，接纳15000名难民，以逃避南美洲和中美洲的暴力、迫害和经济困难。此举是在几位进步的国会议员批评拜登总统的移民政策之后采取的。该政策旨在阻止移民通过墨西哥进入美国。这项移民政策被指控经常在边境分离家庭，导致移民权利活动家暗示新协定将使社区中的许多人感到不安。加拿大国会议员董韩鹏因中国指控从特鲁多政府辞职。英国独立报加拿大国会华裔议员董韩鹏在被媒体指责向中国外交官提供建议，以阻止释放被监禁的加拿大人迈克尔·斯帕沃尔和迈克尔·康明凯后，已辞去该国自由党核心小组的职务。2018年，加拿大人在中国被捕，人们普遍认为他们的监禁是企图释放应美国当局要求在加拿大被捕的中国科技巨头华为的首席财务官孟晚舟。尽管董同意他与中国外交官交谈，但否认讨论涉及在中国被监禁的加拿大人的话题。在指控之后，加拿大反对派领导人皮埃尔·波利耶夫 （Pierre Poilievre） 呼吁对这种情况进行独立调查。特鲁多反而任命了一名特别报告员来决定是否有必要进行调查。加拿大公园管理局表示，预订系统似乎满足了露营的高需求。加拿大 CBC加拿大公园管理局 Parks Canada 新的露营地在线预订系统被认为是成功的。此前联邦机构表示，在班夫国家公园开放预订的前6个小时内，有超过42000个预订。新系统是在旧系统被证明不可靠后引入的，使用者报告崩溃和故障。新版本使用虚拟等候室来确保所有使用者都能得到公平的服务，并减轻自动化程式和机器人带来的风险。加拿大公园管理局还发布了每个公园的不同预订日期，不同地区可以在不同的时间预订。在线系统于周4在阿尔伯塔省的班夫国家公园开放，而其他省份则提前或推迟几天在线访问。许多营员都给予了好评，有些人能够预订热门的暑假期间。野外徒步旅行也已经开放，而受欢迎的日间目的地，如优后国家公园的奥哈拉湖，仅限于那些可以预订野外小屋或确保露营地的人。路易士湖和冰器湖热门目的地的班车预订将于4月13日开放，
而魁北克的公园也计划在下周晚些时候开放自己的预订系统。特鲁多住在价值$6000的伦敦酒店套房，参加伊丽莎白女王的葬礼。加拿大 CBC， 加拿大总理贾斯汀·特鲁多在2022年9月伊丽莎白女王葬礼期间入住的酒店房间费用已经披露。伦敦科林西亚酒店套房每晚花费$6000，$4560。在媒体通过资讯自由请求获得当后，政府在为期5天的旅行中花费了约40万加元，这在加拿大引起了争议。总理办公室表示，在葬礼之前，房间已售罄，价格飙升，有500名国家元首和代表团参加葬礼。伦敦科林西亚酒店的其他房价尚未披露。媒体要求提供的文件显示，有问题的酒店房间及合间套房是一间3床套房，配有一张特大号床，并可应要求提供连通房。特鲁多和他的妻子是唯一留在套房里的人。伦敦在2017年 G20 会议大幅价格上涨，该会议将在伦敦码头区的 ExCeL 会议中心举行，推高房价，并可能使该市的酒店成为世界上最昂贵的酒店之一。卑诗省第一民族宣布与星巴克建立历史性的首次合作伙伴关系。加拿大 CBC， 星巴克加拿大和 We Wake Nation 联手，在加拿大创建了一个完全由第一民族社区经营的咖啡馆。星巴克授予第一民族咖啡馆的许可证，该咖啡馆计划于10月开业，1200多人的集团将全权负责雇佣其员工。We Wake Nation 位于温哥华岛东海岸附近，靠近坎贝尔河和 Quadra 岛。该商店将包含土著艺术设计，并将纳入传统的土著仪式，如祝福仪式 KMKM Swalala。商店的开业被视为讨论加拿大与原住民社区未来经济伙伴关系的机会。一般来说，星巴克选择使用许可证而不是特许经营权来运营。谢谢收看加拿大简报。